来来来，先跟着我，等一下回家再帮你取名啊。我觉得我们现在反正快晚上了，就去带回我们的镰刀龙回家吧。可是哦，前面那只霸王龙是在吃着我的镰刀龙吗？What the fuck? What the fuck was that? 那个环境加那个水声，爽嘞！其他话呢，我就不多说了。开始之前呢，记得帮小叮叮点个赞，订阅以后记得按一下小铃铛，这样子呢就不会错过这个系列所有的更新啦。只是过几天而已，我家附近呢，不懂在哪里跑来这么多只那个泰哥夸不者。你看这里呢，本来就有两只，对不对？然后这里还有一只。上一集呢，非常谢谢各位热心的留言。这一次呢，我们要开始抽回留言了。首先，这两则留言呢，是来自 Darkness 跟夏洛的。他们就告诉我，其实呢，我的裤子不是白美而已，原来呢，按着 Control 是有一个冲刺的效果的啊。谢谢你们两个提醒了我。如果你们不说的话，我真的不知道啊。靠北啊，怎么又下雨了啊？每次出个门，你就要给我下雨，下啥小啊？啊！按住 Control 是不是？哇！等一下，什么飞尸啊？我用冲刺效果杀死了一只龙吗 ？What the fuck？ 真的假的？我是不是中霸啊？还是就是有这种功能啊？没有可能的不？哎，前面有一堆三角龙在打架，哎，我们再测试一下啊！喵！哎呀，靠背！喵！砰！走吧 ，Get right away from me！ 我牛逼啊，这功能！来呀来呀，看谁跑得快啊！进去门喽！我们能不能用这个冲刺效果把他杀掉啊？哎，可是前面这个大智佬，你可以不要挡着我吧？哦，去，打不死！哦，完蛋！我一开始还以为这个裤子是没有屁用了，结果这么牛逼啊！我们现在测试一下，能不能在水上飘过去啊？哇！哪里他？我来了！如果他真的是原本设计又这样，我觉得是有点 bug 啊，没有可能的嘛！这样冲一冲把一只恐龙给杀死哦。哎，各位，这只古怪怎么戴帽子的？这是啊，是更新了有节日吗？为什么有 party 嘟嘟了这么搞笑呢？然后这是什么鬼来？这是大脚鹿哎、欸！老兄，人家那样子才叫大脚鹿啊！你大脚个毛啊！真的是搞笑。经历过测试以后哦，我觉得我还是暂时不要用这功能比较好，因为我觉得自己用完这功能好像在开胃挂一样啊，你们知道吗？下一个留言呢是来自罗朵蝶的，他这一边就是写他想看一个隐形的老虎啊，不是吧？因为毕竟嘛，这是创世纪二里面的 boss 来的，你明白吧？所以我觉得应该要在一个特定的地方才可以遇到他吧。那证明我们只能随缘了啊。再来看一下下一则留言啊，这一则留言呢是来自 Dan Jin 的一个建议，他这边就写地图中间呢会有一条隧道，那边因为没有地心引力的关系呢就可以漂浮，而且随着时间的不一样呢，我们还可以在那边换物资，包括有金属、黑珍珠、油、红绿宝石、元素碎片、能量元素、硫磺、龙涎香，这边也写着龙涎香是可以帮助我们制造一样东西去驯服这个虚空海豚的。好嘞，那这个也定为我们的一个目标吧。哎，小胆子嘞，小胆子嘞，载我一层，载我一层，我就看一下有哪只傻逼敢打我们啊！今天的话呢，我一样会出去冒险一下，各位，因为我觉得其实这个地图还有很多很多东西我们是没有看过的哦。然后我给自己定两个小目标，我目前呢有两只恐龙想驯服一下，第一只呢就是我们经常看到的那只魅翼啊，也就是这里的新生物，然后第二只呢就是镰刀龙，因为我看到一则来自 Jimmy 的留言呢，他说镰刀龙除了泰坦以外哦，应该是陆地上最凶猛的草食类恐龙了，听起来好像很牛逼，所以我要把它驯服下来。那在这里呢，也很感谢 Jimmy 你所有写的内容啊，虽然我不能一个一个读出来，但是我都有细心去看你写的东西，非常感谢你，谢谢你啊，夸不者，我要走了，拜拜。我现在先走走看看一下我们这个区域里面能不能遇到镰刀龙啊。哎呦，是精英迅猛龙，怎么每次都有精英迅猛龙？这里附近什么鬼啊？我们今天就把它干掉，看一下精英迅猛龙身上可以获得什么东西啊。 Come on， 嘿，哎呀，
哎，想打我是吗？想打我喊你能打到吗？你能打吗？你不要打人家的龟头，你的敌人在这里。他说叫我一靠靠靠靠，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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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叫你打我就打我，你是小狗啊，傻逼啊你！哎，你这个位置是打不到了吧？站在那边啊，乖乖的给我射啊！流血了流血了，他身上都是血。Nice， 割一下他身上有什么东西吧。上一次我好像有割到一个武器，喂喂喂喂喂，你来，你敢来，你敢来，小兔崽子，小兔崽子，呸 ，NBA 了，呸，过来，过来，给老子过来 ！Oh shit， 我们浪费了几十支箭，只获得了这双破鞋，你洗的坑爹 ！OK， 先加一下点数啊，生命值我们提升了几点就好了，然后制造的速度我觉得要提升一下，就是十七点，我还是把它点去重量那边吧。突然想起了一样东西，我觉得我们现在很缺一只甲龙哎，没有甲龙的话，我们很难挖到那个铁矿石哦。我现在顺便去看一下附近有什么地方可以遇到甲龙吧。好了，要直接冲过去了，各位。哎，shit！我每次这样子跑过去那边，我觉得很爽啊。感觉我现在目前的地方都是一些比较温顺的地带，没有遇到什么凶残的恐龙哦。我就四周围走走看吧。其实我一直很好奇，这小山上面有什么东西？我们今天走上去看一下。哎，这是什么象来的？我第一次见哎，好像那种冰原上面的长毛象哎。哦，它叫做猛犸象。哎呀，谁打老子？这只也没有看过哎，这也是新生物来的哦。你们看一下，它是猪跟牛的合体吧？这只。They all don't。丢，怎么毒啊这个？他现在是一直在用着那个技能，好像是会补血的，但没关系，我们只要他晕就可以了。哎呀，怎么这里突然有一只镰刀龙了吗？来，镰刀龙，进行一场男子汉的对决，我就站在这边跟你打。啊，你给我过来啊！哎，卡住了吧，傻逼！哎，龙了！龙来了！嘿，没想到吧，我骗你的，我怎么可能跟你正面打了？来这边，打不到我，哎，我欺负你手短啊，傻逼了吧？现在别走，你回来先，干嘛？别走，不听话是吧？啊，这他的戏，我镰刀龙也是这么难晕的吗？终于晕了吧你！镰刀龙呢是草食类的动物啊，我们把果实给它，也顺便谢谢你们提醒我，原来白色果实是用来解晕的，不能乱喂的哦。我也是现在才知道，现在先等它一下，我们去看一下附近还有什么东西。这里感觉越上去应该会遇到越凶猛的恐龙啊，看一下上面就有一只霸王龙了。我觉得我迟早也要搞一只阿根廷巨鹰哦，因为毕竟它可以帮我们抓一只甲龙过去挖矿，对不对？我先尝试一下，有飞行器的状态下跟它打架会怎样？还好阿根廷巨鹰它飞得不快哦，我们的飞行器好像比它快一点点。哪里？哎，你怎么洗了这么快？我只是射了他几箭那个十箭而已，他就死掉了吧？搞笑啊！我没有想到上面这边最高的平原什么鬼都没有啊，不过是可以看风景啊，各位有没有看到？我们现在离家很远哦，等一下走回去不知道走到什么时候啊？第一吧。哇，又是恐龙大乱斗啊这边。这次我不要用石剑了，这次我直接用麻醉剑啊！来，好，跑了，就证明快晕了。但是你不要扑街扑死自己啊 ！OK， 他晕了，不要扑死啊 ！Nice， 晕在这个位置，完美啊！身上我刚好有一些优质的生肉啊，我们把它全部给他吧。哎，阿根廷巨鹰不是吃生肉的吗？奇怪了吧？还是要吃普通生肉？哦，原来是吃普通生肉的吧？给你优质的不吃，你就要吃普通的，白切哦！来来来，先跟着我，等一下回家再帮你取名啊！我觉得我们现在反正快晚上了，就去带回我们的镰刀龙回家吧。可是哦，前面那只霸王龙是在吃着我的镰刀龙吗？What the fuck？ What the fuck was that？ 每次都搞这种东西的吧，异特龙，我跟你没完没了，异特龙，看我打不打死你！我们现在趁他在跟那三角龙打架，顺便试下用麻醉剑可以把他晕倒吗？异特龙啊啦，异特龙啊啦！
nice， 晕倒了。异特龙应该是肉食的恐龙啊，所以我们也是一样啊，生肉给他吧。哇，有什么来了？完蛋，各位，现在我又遇到一个情况，我这边呢就有三只那个迅猛龙跟着我，所以我打算要把他们诱惑，给他们破开先啊！来来，你们全家过来，哎，跟着我，哎嘿嘿，跟着我。对了，来咬我啊！他奶奶的，又想吃我恐龙是吧？哪有那么容易给你吃掉了？我的异特龙也起来了啊！来，跟着我，回家再帮你们取名啊！现在各位，我现在很紧张，因为我们距离回家的路还有很远。我希望不要遇到什么大型的恐龙了啊！不要再把我的龙给杀死了，好不好？啊！我突然想到，如果我现在用那个冲刺的效果回家，他会跟得上我吗？哎，试一下啊！先跑一段，他要跟过来吧。他没有跟过来，哇，很快哦！哎，这是什么来的不？啊，这里是可以接任务的是吗？哎，是哦，你们看一下，这里有很多任务哎。然后它有分简单、中等跟困难呢。奖励的话，它全部都是奖励这种六角币的，就是我们可以去换一些物资回来啊。但是它这里全部都是写英文的，我觉得我先带我的恐龙回家，之后再来看一下吧。啊，现在反正他们能跟得上我了，我就不客气了，各位。2000 years later， 奶奶的，我从昨天晚上带他们回家，带到来现在已经早上了，哇，很痛苦啊，各位。哎，我们家附近有个补给箱哎，各位。哇，这么多东西啊，这是什么来的吧？这个有三个储电池，储电池用来干嘛的吧？风干箱，给食物脱水跟灭菌用的哦。然后还可以延长那个保鲜期，哇，可以这个。两个血袋，有个泰克发电机、吸附机，一个金属的三角屋顶，还有两个鞍呢。凶的蜥蜴是什么鬼来的吧？这个该不会是我们刚刚看到那只又像马又像猪又像驴子的东西吧？符。这怎么读啊？哪里懂啊？哎呀，拿了就说吧。千辛万苦，我终于把他们两个带回来了。各位，你们先停一下啊，等我先检查一下我的恐龙是不是健全啊。电尼阿妈，大傻逼，那异特龙，阿根廷巨鹰。哎呀，两只小只呢？古古笨跟佩呢？古古笨，古古笨，古古笨不见了，该不会去泡妞了吧？哎，小子，你有看过我的古古笨吗？就你呢？我在问你问题，你给我那个死舅舅啊，是不是欠锤呀、啊？我感觉他们应该是被其他恐龙干掉，特别是这只小兔崽子啊，一来就跟我干架是吧？干干，套你死！可以。各位，这是什么东西来的？它走得很好笑哎，这叫亡魂鸟。你看，它手短到这样哦。哎呀，晚上，先去睡觉，又变成蓝光的世界了，各位。哎，等一下，林北的床哎，没办法了，只能睡地板了，今晚。杀了各位！没有想到阿根廷巨鹰这样子看下去蛮帅的嘛，你们看一下。是时候帮他们两个改名字啦、其实呢，我昨天带他回家的时候，我一路上都在想他们叫什么名字好。结果他奶奶的完全想不到啊！我现在在想啊，这只阿根廷巨鹰飞的时候哦，都是风风，所以我就打算叫他做风。这名字帅不帅啊？上面这只大只佬，你可以不要吵吗？啊，你这每天晚上听你们那些机器声音，听到我都快崩溃了，真的是啊！你不要逼我射你了。不敢，说笑而已。哪里敢射他？异特龙的名字真的很难想啊，但是他的名字就让我想起我平常经常说的语气用词啊 ，shit。好，各位，我们先点一下点数，四点全部给这个生命值。然后呢，顺便看一下我们的异特龙鞍跟那个阿根廷巨鹰的鞍可以学了没有啊？再看一下有什么东西可以学啊？迅猛龙的鞍、恐龙门框、恐龙门、十字弩、剑龙的鞍，这里有一把剑可以学习，把它学起来吧。有一个金属镰刀啊，它可以收集这个纤维，又可以收集这个优质的生鱼肉，把它学起来。大型的捕兽夹，简易手枪学起来。甲龙的鞍，空的低温舱我们也可以把它学起来。麻醉镖，好，就先学到这边。我们现在要弄一个鞍给阿福啊 ，OK， 把鞍套上。哎，福应该可以随便起飞吧？看一下，哇，
比脚脚蹦飞得快很多，早知道之前就直接驯服这只东西了吧。我现在要去找一只甲龙出来，因为我真的很缺那个铁矿啊。甲龙的话，我觉得应该是出现在这种山坡的附近吧。哦，哎呦，阿峰累了，阿峰累了，要休息一下。哎，干！下面有两只，下面有两只，完了，快点走，阿峰。看奶奶的，一来就在那边等我们了，靠北啊！哎呀，差点我的阿峰就没了。我们那就停在半山这边休息一下吧。Oh my god! Wow! 各位，现在以防万一啊，我还是自己飞吧。然后我给你们看一下，如果我在空中用那个冲刺的效果，洗白帅啊，给你们看一下啊。哇！我突然觉得我穿上这套装甲，我就是 Iron Man 跟 Superman 的合体了，你知道吗？哎，等一下，飞过头了，阿峰呢？完了！啊！不给！哎，不是，不给！阿峰，你在哪里啊？哎，阿峰，来！哇，看到了，第二条的泰格霸王龙，然后还有一只白化的霸王龙，哎，哇，超帅哇！他们两个，我们之后可以尝试一下去驯服他们。可是我现在比较想找到一只甲龙啊，甲龙比较重要啊。现在，哇，前面这是什么龙的那个技能来的哇，超帅的吧，各位，没有带望远镜真的是看不到啊。OK， 我叫阿峰停在一个比较安全的位置先，峰过来。下面完全是两个环境来了，各位，这么多只恐龙在这边了，如果阿峰下来肯定是死定了吧。我试一下可不可以站在这个补给箱上面拿东西啊，好像可以、欸、嘿嘿，你们想打我是吗，傻逼。掉下来，靠北，你们去互相残杀啊。对了，互相残杀，不要理我啊，全部转移过来。哎、欸，走，哇，我现在断骨头了，各位。刚刚我们拿到了三个泰克的门框，然后大概有184个水晶哦，好像不错啊。哎，这个什么来的吧？三亿种植物种子 ？What the heck is that？ 然后我们拿到了一个复合弓的蓝图哦。哎，这里有个荧光的东西，什么来的吧？这个？哦，这个是一个日记来的，各位。只是给我们看一下那恐龙的资料，是不是、啊？这边应该是以前那个太空船上面的人员留下来的日记啊，他们有记录关于泰克夸父者的资料啊。哇，还有两三排的 notes 没有解锁、哦，原来。可是他们全部写英文，那么叫人家怎么看呢？哇，各位，我发现了一个新的物种哎，一只白色的狼哎，可是他们好像不会跟迅猛龙对打的哦。现在最靠北的是哦，我到现在还没有遇到一只甲龙的出现，难道真的这么难遇到一只甲龙吗？不是吧？各位，我终于找到了 ，yes， 这里应该是安全地区吧？但是那边那只短腰，那是什么东西啊？袋鼠吗？我们先把它诱惑过来啊！来，甲龙，过来，一定要把它拉过来这种比较安全的位置啊，不然等一下又要死了。哎，这里是最安全。哎，安全条毛啊，上来。哎，这个甲龙在跑了吗？晕了吗 ？Yes。把这果实丢进去哦。OK， 然后等他一下吧。趁他吃东西的时候，我们现在来把阿峰带过去啊。然后等一下看一下能不能把他抓起来。我记得阿根廷巨鹰跟风神翼龙都可以抓起恐龙的吧？时间刚刚好啊，我看一下能不能把它抓起来啊。哦，可以哦 ，nice！ 我真的很佩服啊，风可以把它吊起来啊，它脚不会断吗？它脚那么细哦。哎、欸，各位，我刚好看到这里有一只镰刀龙哎。那你就别走了，镰刀龙。还好我带够那个麻醉剑出来啊！我的甲龙在哪里呢？我甲龙，过来！啊有，跟着过来啊！晕倒了 ！Oh shoot my friend， 这里有一只迅猛龙哎！难道我要顺便搞一只迅猛龙？可以，我应该顶得住它的伤害。啊，两箭你就晕了、啊！哎，意外的有一只迅猛龙啊！可是各位，我要小心一点啊，那边。
边有两只精英迅猛龙了，不可以趁他们在吃东西，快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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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在这边躲着，在这边躲着，然后把这个果实给他。啊 ，nice nice nice nice， 走走走走走走走，他们现在在吃旁边的尸体，我的镰刀龙会不会在这个时候被吃了呢？没有没有，他没有被吃啊，快点起来啊，镰刀龙！啊，对了对了对了，追那个放屁佬就对了。哦，很紧张啊，我现在。我被追。完完完完！你这个锁宅，你吃完了没有啊？锁宅91.7啊 ！Nice nice nice， 快点走，快点走，快点走，各位，回家了，各位。大家都跟过来了吗？那我们就冲了，拿了它！太棒了，各位！现在就真的是收获满满了，有没有看到？我们一只恐龙出去，四只恐龙回来啊，各位 ！Alright， 帮他们起名一下啊。迅猛龙呢，就叫做傻小；甲龙呢，就是我们的龟头霸王；最后一只呢，还有镰刀龙啊。镰刀龙叫什么名字好呢？我知道了，我知道了，他样子这么傻，傻仔。各位，那我今天有最后一样事情想说，就是我要去我对面那个建筑物里面看一下，里面到底有什么东西。刚好现在是晚上的时候，所以我觉得我们现在过去应该会很酷哦。哎，又是你啊！走开了你，你不要搞我的恐龙啊！我说了几次？算了，我们不要管他了，我们直接飞过去吧。哇，在晚上那个火超帅了，各位你们看，再来试一下向前飞。哇吼，帅到！大家，虽然这个建筑物是在我的房子对面啊，但是我从来没有走过进来啊。这样子从门口看，你们有没有觉得好像一个科幻的博物馆呢？这里面不懂会有什么特别生物呢？哎，上面那个飞着飞的东西是什么来的不？我们上去看一下，感觉到好像一个会移动的那个闭路电视哦，那什么鬼来的？算了，不要理他了。这里这个好像是一个传送机器来的哦，我们下去看。嗯，我现在是下来那个基地的下面了，是不是？原来这里还有一个这么大的水池哦！我靠，超级深的耶，各位，这里。我现在顺便试一下我们头盔功能啊，听你们说是长按 R 就可以开启它的功能了、啊。这个第一个模式好像是一个扫描的模式哦，然后再开多一次应该是会有夜色是吧？哦。哦，真的哎！哦，这样子我们就可以更加清楚看到水底下面的东西哦。给你们看一下它的分别哦。其实把它关闭，我们也是看得到了。哎呦，没有想到这里居然还有锯齿鲨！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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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它来了它来了它来了！我在想啊，在这个《创世纪二》里面会不会有苍龙的存在了？我比较想看一下有没有苍龙哎。之前我们没有那个游泳服啊，现在有了这身盔甲以后，我们就安全了哦，可以在水底下面呼吸。哎，不能了不能了，太多锯齿鲨了，我们先上回去吧。下面水底目前我看是没有什么特别东西。喂，这是什么来的吗？哦，应该就是这个基地里面的生物来了吧？我看一下，执行者啊，13级耶。然后前面还有一只不懂什么来的，我过去看一下。这只叫做防御单元的。那只能插那只羊的屁股哎，各位，敢插我的同类是吧？嗨，他转移目标，转移目标。如果我们把他打死，不懂会有什么东西呢？我试一下，如果用麻醉剑的话，它有效果吗？哎呦，被它插中应该会完蛋了，你看。来，打我啊，笨蛋，笨蛋！打不到，打不到你手短，打不到，打不到。好，我们杀死了一只防御单元呐、啊，它到底身上会有什么东西呢？我们刚拿到了一个电路元件，16个元素粉尘，20团油，然后还有一些废金属，这样子跟打死那个泰克类的生物人差不多啊。所以我估计打死这只东西的话，也是差不多资源啊。好，飞回上去吧。目前我这样看呢、啊，整个基地还有很多东西可以探索一下，但是我会之后再慢慢来探索啊。现在我想先去一下你们所说的那个虚空地带啊，看一下那个虚空海豚到底长什么样子。理论上它应该是从边缘进去的，我不知道是不是下面这个门欸，我们去看一下吧。哇，你们听那个背景的声音 ？Oh my god， 整个背景安静了，可是现在好像快日出了，很刺眼的那灯光。哇，难不成这里就是虚空地带哦？哇，你们看，超级漂亮的，这些在飘的东西应该就是虚空海豚吧？飘的时候还会有光呢，超帅的！哇吼！可是我们在这个虚空地带是不能加速的。我上去看一下，这绿色石头是什么来的吧？是不是可以挖的呢？啊 ？Nope， 啊不能挖的吧？那如果说前面这柱子呢？不懂可不可以呢？过去还是需要一点时间的啊，各位，因为我们现在在一个无地心引力的状态之中。
什么东西？ What the fuck？ 那是什么来的？看来这里面还有很多特别的东西我们没有见过，竟然这样呢，我们做研究一下再来这边。帮我顶一下可以吗？我走得很慢，帮我顶一下啊，兄弟。啊，顶我，顶我啊！对了，对了，对了，顶我就对了啊！拜拜。啊，你还会飘进来的？打他！你那会吐血的哇，各位，走了，走了，走了。OK， 我们直接回家吧。告诉一下大家，那个虚空地带在哪里啊？如果你们以后要找的话，就可以方便一下找啊。我们现在家呢，在那个地图的最左边，虚空地带呢，大概就在我看这个方向地图的最右边那边。然后有那两扇大门，从那里进去就对了哦。我不懂其他地方可不可以进到去啊？但是目前我只找到这个方法啊。All right, guys， 快乐的时光过得真快啊！我相信大家看到这里大概应该有30分钟左右了吧？因为我也不懂自己剪完以后会有多少分钟啊，但是我估计30分钟是跑不掉的，没有30分钟，也有大概25分钟以上。那要结束之前呢，也必须要跟大家讲一下啊，因为我看到有些观众啊，就留言说可不可以剪片剪快点啊，一个礼拜出2-3条啊。那这一点我要跟大家说一下，主要是啊，其实老梁制造影片呢，真的是需要比较长的一段时间。你们所看到的每一部影片里面啊，其实都包含了那个字幕啊、音效啊、背景音乐啊，然后还有一些精华的剪辑，还有一些特效剪辑。所以呢，真的需要花很多很多时间的。当做老杨不算这个录影的时间啊，我单单剪辑这方面啊，保守说一下，起码也得40个小时以上。那你们剪掉我们平常吃饭睡觉的时间啊，所以几天出一条影片是很正常的事哦。希望你们可以耐心一点等待，因为我觉得影片的质量是真的比数量重要很多。当然，如果大家是想看多一点数量的话呢，我之后会再想一想办法啊。那么，我们《小丁丁冒险记》第6集就到这里了，各位。希望你们会喜欢今天的影片，也希望你们看得开心。如果你们是喜欢看老杨这个系列的话，记得帮我点赞啊！希望这次可以破2000个赞，好不好？期待你们更多的留言，我们下一集再见，拜拜。